妈呀！这是我的开场。我就实在不明白了，这要换做外人的话，对，我不想下来说我太矮了，我就像个小矮人一样。你这样子多难吗？有渣有鱼呀！还爬上去！我跟你说，这玩意儿是假的，你别跟人踩踏了。小心了，那可是食人鱼。